亲爱的梦想家们，欢迎来到新的魔法故事。今天的故事是关于皮平鹦鹉与神奇梦幻之旅。很久以前，在一个五光十色的热带雨林里，住着一只聪明而好奇的鹦鹉，名叫皮平。皮平拥有美丽的绿色羽毛和一条看起来像彩虹的尾巴。他喜欢整天飞翔和歌唱，但有时候他忙了自己也需要休息。在一个明亮的月夜，当星星在天空中闪烁时，皮平决定是时候去睡觉了。他爬进了树上一个温暖的巢穴，四周是柔软的叶子，闭上了眼睛。但他的小鹦鹉大脑并没有停止思考他所经历的一切。皮平希望他能梦见冒险和尚未遇见的新朋友。突然，在他陷入深度睡眠时，发生了一些奇妙的事情。一只明亮的萤火虫，名叫露娜，悄悄飞进了他的巢穴。他轻声在他耳边说：皮平，你愿意和我一起去进行一次神奇的梦幻之旅吗？皮平睁开了眼睛，心中充满了兴奋。是的，是的，我非常愿意，他回答道。露娜的发光翅膀轻轻碰了一下他，立刻让他感到轻盈和飘逸。皮平和露娜一起飞越了夜空，高高地飞越了雨林。他们在梦境之地旅行到神奇的地方。在第一个梦中，他们遇到了一只友善的海龟，名叫特里。特里邀请他们在一个晶莹剔透的池塘中游泳。皮平学会如何使用他的翅膀像鱼一样划过水面，这太神奇了。之后，他们飞到了天空中的一个五光十色的市场，那里有会说话的蝴蝶和笑容可掬的云朵欢迎他们。皮平还享受了彩虹冰淇淋，甚至在友善的风龙背上骑了几圈。在经历了更多冒险之后，皮平回到了他的巢穴，这里是露娜安全带他回家的地方。他充满了来自梦境冒险的能量和快乐。他明白了梦不仅是冒险，还是一个他可以体验任何他想要的地方。嘴唇上带着感激之情，皮平再次闭上了眼睛，陷入深沉而宁静的睡眠。第二天早上，他醒来时眼中闪烁着光芒，准备迎接在雨林中度过的新一天充满了冒险。如此不断，日复一日，皮平鹦鹉知道他总是有他的魔法朋友露娜来引导他的梦境之旅，使他的睡眠每晚都成为一次冒险。亲爱的孩子们，请记住，梦境可以是一个美丽而神奇的世界，一切皆有可能。皮平和瀑布，皮平鹦鹉对他在梦幻国度与露娜的冒险乐而不厌。每天晚上，他都期待着能闭上眼睛，与露娜一起出发新的刺激冒险的时刻。而露娜总是准备好随时带他去新的刺激冒险。在一个温暖的夏夜，露娜决定带皮平去一个迷人的森林。这个森林不同于皮平曾经见过的任何其他森林。树木高耸入云，月光下闪烁着如宝石般的光芒。叶子低语着秘密，鲜花吟唱着幸福之歌。与露娜一起，皮平飞越树林，遇到只在梦中存在的生物。有一只调皮的小精灵教他在流星之间跳舞，有一只聪明的猫头鹰讲述着古老的故事，还有一只友好的狐狸躲在发光的蘑菇后玩捉迷藏。当夜晚逐渐过去时，他们来到一个宁静的瀑布，它闪闪发光像一道彩虹。在那里，他们遇到了阿夸 Aqua， 一位友好的水仙子。他教皮平如何使用他的翅膀，在空中用闪闪发光的水画画。天空充满了色彩和图案，皮平感觉自己就像是夜晚的艺术家。在穿越了整个森林的迷人旅程后，皮平回到了他的巢穴，露娜安全地把他送回家。他充满感激，感谢他在梦中的冒险。皮平现在明白，梦不仅仅是冒险，还是学习和成长的机会。
每天晚上，皮平都继续与露娜一起梦游，他们的冒险变得更加奇妙。他们探索了幻想世界，与龙一起飞翔，与智慧的古老树木交谈。皮平变得更加聪明和勇敢，他的内心充满了对周围世界的爱。亲爱的孩子们，要记住，梦想是通往奇迹和无限可能性的旅程。像皮平鹦鹉一样，你可以每晚进行一次神奇的梦游，那里一切皆有可能。皮平和明星舞者，皮平鹦鹉在梦幻国度已经经历了许多冒险，但总有更多的魔法和惊奇等待着他。他的好奇心随着每次梦游而增长，他每晚都迫不及待地期待着他的朋友露娜的到来。在一个特殊的夜晚，皮平感觉到一些不同。露娜出现的微笑比平常还要明亮。皮平，他说，今晚我们将见到星星舞者们。他们是夜空的守护者，通过他们的舞蹈让星星闪烁。皮平几乎无法抑制自己的兴奋。他和露娜一起飞升到漆黑的夜空，满布星星。在那里，他看到了星星舞者们，美丽的生物穿着闪亮的服装。他们旋转和跳跃，他们的动作让星星闪烁和闪耀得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明亮。星星舞者之一，一位名叫斯特拉 Stella 的友善星精，邀请皮平与他们共舞。皮平虽然有点紧张，但并没有退缩，他挥动着他的翅膀，跳起了与星星舞者们完美协调的舞蹈。他们一起创造出美丽的舞蹈，使整个夜空充满了华丽的图案和颜色。在舞蹈之后，星星舞者们带着皮平前往星空旅程。他们飞越闪烁的星系，穿越银河，同时分享关于宇宙秘密的故事。皮平感到自己在广阔的宇宙中微不足道，但也充满了惊叹。当早晨的太阳升起在地平线上时，露娜将皮平带回到他的巢穴。他对刚刚度过的神奇夜晚充满了感激之情。皮平现在明白了，梦不仅仅是冒险，还是学习和成长的机会。每晚，皮平继续与露娜一起梦游，他们的冒险变得更加奇妙。他们探索了幻想世界，与龙一起飞翔，与智慧的古老树木交谈。皮平变得更加聪明和勇敢，他的内心充满了对周围世界的爱。亲爱的孩子们，请记住，梦想是通往奇迹和无限可能性的旅程。